么？这你别笑。吃饭。啊，作业转一下眼睛吧。吃饭。你声这么大干干啥呀？你是不是有耳聋啊？声这么大，你唱你高音就得了呗。来吧。你话太贵了，适合躺着。万物皆可裹上面包糠油炸，包括紫米面包。油煎鲅鱼大饺子，馅料满满，非常鲜嫩。外脆里糯，太好吃还有饭最爱的肉肠都留给你了。哎呀，大宝，你别生气了，多大点事儿啊，是不是？哎，要不我给你跳支舞吧，好不好？等着啊。救命！广场舞大妈附体了。笑了，来吧，吃饭吧。现在这小姑娘可太不好整了，来吧。这一顿棒，吃的更多了。吃夜宵了，你俩吃不吃？嗯，吃。这老香了。嗯。好吃吧？玩游戏走火入魔了，这么香的饭菜居然不吃。
吃个团子能噎成这样，可怜的老农，怪不得你老姐不是团子也得过。老弟开饭。呀，今天吃鸡鸣卷肉啊。嗯，吃吧。给你准备了鸡肉丝，还来加我的肉。喂，呀，你媳妇啊？你一会儿过来找我呀。行，你过来的时候路过那十字店，给我买五个猪蹄爪子，我爱吃这玩意儿。他说我瘦着呢，我得好好补补，就胶原蛋白什么的。买辣乎点。行，等买完那猪蹄爪，你给我那肯德基，你给我买两个那个原味鸡。那个鸡我也爱吃，我有点蛋白质，你知道不？看我最近瘦了，给我瘦完了都。再买两个脆，整两个脆皮的，整那个小童子鸡，我爱吃。嗯，我就爱吃那个鸡腿，鸡腿吃的可香了。哎，那等咱俩吃完，咱俩去找个地方看个电影呗。啊，看好电影，咱俩。啊，寻思晚上再吃点啥？哎，晚上你烤点大羊腰给我吃的，我这补啊！你看我成啥样了？整两个大羊腰子是不是？好好补。还有那个大炸鸡你别忘了，再给我烧点啥？再给我烧个可乐吧，要无糖的，我减肥的用。那可乐我不能喝有糖的，我吃点炸鸡得了，喝有糖的我就胖啊。哎嘿嘿，好，给我多加点辣的我愿意吃，我可乐吃了。那吃炸鸡就今晚就少买点吧，啊，是不是？哎，好。炸呀！哎，好嘞，好。干嘛？好嘞。啊，好，马上啊，哎，好。哎，好嘞，我知道了。那咱就下个礼拜见吧。有人给媳妇电话打呢，真不是时候，这肉都没了。
这不有炙烧肉吗？我还是炸了。